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澳台聚焦。在今天节目当中呢，我们继续在关注与此前发布的澳大利亚的最新联邦预算的一些后续的发展和影响。那么在本周一呢，西太平洋银行作为第一家对于财政预算案当中新提出的想要对大银行征收额外的这个存款税的这样的一个做法呢，做出了比较正式的反应。那么西太银行呢是直接对所有的股东呢发了一封信，描述了一下自己计算出来之后整个的西太平洋银行呢，因为这个新的税种呢将会面临的额外的成本是达到了可能在3.7亿澳元左右，那么税后影响呢大概在2.6亿，这意味着呢股东有可能面临着比较明显的这个分红的减少，那么这个分红减少比例呢可能在4%以上。那么这是第一家这个提出了比较量化的标准的这个新的税款对银行运营和利润的这样的一个影响。那么与此同时呢，其他几家大银行呢也都已经比较明确表示，这个新征收的税呢额度非常的高，那么不得不考虑呢将这个税呢可以分摊到不同的一些不同的这个利益相关者身上，比如说像股东的分红的减少，像包括像一些员工尤其一些高层的员工有可能会工资或者奖金减少，以及呢不得已将提高一部分的这个借贷的利率，从而呢来对冲这个这部分额外的税收成本。那么总体来讲呢应该说各方对这个新的税种的反应呢是比较的消极。那么事实上呢从对整个经济的影响来看，由于这些大银行呢基本上这个控制了整个澳大利亚金融市场绝大部分的份额，那么由于他们的能力呢，他们依然是可以在很大程度上将这一部分成本呢转嫁到他们的客户，也就是贷款人身上。与此同时呢四大银行又占据着整个澳大利亚股市的一个绝对的一个这个权重，那么非常多的人手上呢都有四大银行的股票，包括像所有人的他们的养老金账户，其中投资的一大部分呢是股市，而在股市当中呢往往是持有大量的蓝筹股。因此呢如果由于这个额外的税收使得利润和分红下降的话呢所有的普通人即使他们没有向银行借钱，也有可能呢会造成他们手上持有的这个投资，尤其是养老金投资呢受到一定的冲击。总的来说呢政府的这个做法呢表面上似乎只是对银行征了一个税，但是呢最终呢是这个全民同时在承担这个税款。那么当然这个新的税种呢也不能说是澳大利亚自行的新发明，事实上呢之前英国是提出了这么一个银行税，事实上英国目前也还在征收银行税。不过有意思的是呢，在经过了最初提出银行税并且不断调高银行税的过程之后呢，从最近几年的趋势来看呢英国方面呢反而是在逐渐的减少这个银行税的税率。而且呢从全球大环境来看呢目前由于整个的这个全球经济状况不是特别的好，尤其是这个宏观经济当中的需求状况比较差，所以呢非常多国家呢都采用了一些降税的做法来促进经济的活力，那么只有呢这个澳大利亚提出了这样一个比较有意思的这个增税做法。那么撇开宏观经济不谈我们来看一看这个直接的对投资的影响。那么由于这个新的税种的出现呢是使得一些大银行呢不得不面对未来的这个利润的这个减少因此呢包括像德意志银行呢也针对这个税可能对这些股票产生的影响做了一个分析，那么认为呢绝大多数的这个大银行呢他们的未来的一段时间的利润呢都有可能面临小则3.4%，那么高的话呢将近6%的这样的一个下调。因此呢在这个消息发出之后呢，事实上四大银行的股价包括像这个麦考瑞银行的股价呢都出现了一个下跌，那么虽然说此后有所反弹，但是呢明显还是远远低于此前银行股曾经创下的这样的一个高峰。那么是不是说这样的做法使得一些小银行就可以受惠呢？乍一看之下似乎是的，但是呢从目前的小银行的股价表现来看呢应该说影响非常的有限这其中一个很重要的原因是这些小银行他们所占据的市场份额实在太小，那么在市场竞争当中呢他们的优势呢也非常有限，所以呢这一部分大银行所获得的或者
大银行所需要上交的额外的税款呢并不大到足以让小银行可以在竞争当中胜出。事实上呢就在本周非常著名的评级机构标普呢对澳大利亚的23家金融机构的评级呢进行了下调。而这个下调的主要的理由呢是由于澳大利亚的房地产市场尤其是房价呢面临着进一步调整的这样的一个风险。因此呢不少金融机构的风险呢也在增加。那么在这次下调当中呢比较有意思的是大银行呢并没有受到评级下调影响，相反很多的中小型机构尤其是小银行呢都遭遇了评级下调的这样的一个现实问题最终导致呢目前来看小银行的股价呢其实表现并没有非常的好。那么这个是由于他们自己本身的这个风险和本身的业务所决定的。那么从各个角度来看呢这样的一个银行税呢应该说除了政府的收入可能增加之外呢其他真正受惠的人非常的少。那么从未来的银行业的发展来看呢当然随着这个科技的不停的发展以及呢很多的这个政府方面呢对于大银行在金融系统中的垄断地位的不满呢都使得越来越多的这个制约和监管措施在不停的出台，甚至呢想要拆分银行的一部分的业务因此呢从一个长远的角度来看呢那一些进行非银行的这个专注于某一项金融服务的比如说是财富管理也好是资产管理也好又或者是这个基金投资也好这样的一些比较专门的机构呢反而在未来可能有一定的这个潜力尤其是呢越来越多的这个金融科技的公司呢他们往往专注于某一个金融服务行业的这个环节那么深挖这个环节当中现在存在的问题通过的一些科技运用呢来提高这个生产效率这种企业呢可能会更加受到欢迎。好了，以上呢就是我们今天为您带来的澳台聚焦的所有的内容，谢谢您的观看。我们呢也欢迎您继续给我们提出非常多的宝贵的意见和问题，我们会在澳台问答环节当中呢为您一一解答。谢谢您的观看，下次再见。